可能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？你说的是，一个是地名，威慑一下就是了，对吧？但是问题就在于，那天他已经让全球人民向帕特里岛宣战了，就是在艾伦在的这段时间里，艾伦还剩下几年啊？没2年了吧？他不可能放着说把这个十字军的力量又传回，因为你想，因为他。等到了他快要死的时候，这个巨人会回到就是王族的地区，就是那个西斯特利亚，就女王那里去。那既然回到那里去了，第一个是女王会变成军团的一个工具。